近日电视剧《春风十里不如你》张一山一句“小红是不是就错”登上热搜。不得不说，这段表演张一山真是演技爆表。这边的周冬雨面无表情，对面的张一山可是表情丰富多彩，虽然笑得一脸惨烈，但眼中却依然饱含着泪水。这一幕看完，就算没有追过剧的人也都能知道两人之间那剪不断理还乱的感情线。虽然剧中周冬雨的演技也是可圈可点，但这一片段网友们纷纷表示要为张一山爆灯。有网友还称张一山这完全是影帝级别的表演。在演技备受诟病的娱乐圈，张一山宛如一股泥石流，颠覆了网友们的三观。在《家有儿女》之后，很多人对张一山在娱乐圈的前途并不看好，甚至在他拍《余罪》时，网络上更多的也是对他的各种嘲讽和不屑。但张一山的表现却完全颠覆了人们的预料，之后还参加了真人秀，也让观众们见识到了他的情商和综艺感。张一山的演技是有目共睹的，好友杨子还称他为鲜肉界的老戏骨。无论是影视剧还是综艺节目，张一山都带来了不一样的精彩表现。